兄弟姐妹们好，我是骑着自行车去往巴基斯坦的疯子。然后呢，我现在已经到了新疆的塔县，就是去巴基斯坦的国门。然后在这里等签证、等物资什么的。然后我旁边还有一个小伙伴，那边还有一个。啊，终于要过几天就要出国了，去巴基斯坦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周围的环境。Go！ 那我就在这个地方露营了。我的旁边呢就是中巴友谊公路。然后呢，在这里会待个几天嘛，完因为要等签证什么的。然后我的那边有一个徒步的小伙伴，而这边呢有一个骑自行车的小伙伴，他们是从巴基斯坦回来的。所以呢，我今天晚上不再孤单了，在外面露营，旁边有人了。然后那边啊，就是塔县这边的一个旅游的地方啊，一个接待中心，我就不往那边去了，那边有厕所、有水什么的。然后我就准备在这里安营扎寨几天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现在我这个地方呢，气温已经挺冷的了，得穿毛衣毛裤了，不穿毛衣毛裤都挺冷的了。那边雪山，看看啊，那边的雪山上那个雪还没有化。我给你们倒过去看一下，那雪还没有化呢。然后这条道呢就是中巴友谊公路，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看中巴友谊公路，完整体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现在我去出国骑行，我都不知道选择的正不正确。我不是七月份从219骑到新疆叶城嘛，完后来就回家了嘛。然后这3个月呢，3个半月，不知道就中间没骑自行车3个半月，突然长胖了几十斤，骑不动。我不是从叶城走这个塔沙古道来的这个啥嘛，塔县嘛。哇呀，骑不动，每天骑个20来公里、30公里，再推点车，搞不动。我都感觉我要到国外能不能启动了。一直都在我的口号就是男人要猛，我行，这猛不起来了，腿也软，然后身上嘛一骑也是难受，就是这样。我都不知道我这条路正不正确，去国外骑行。完，既然都来到这儿了，塔县了，对不对？然后都离巴基斯坦这么近了，试试吧。然后我接下来的路线呢，就是巴基斯坦，然后阿富汗、伊朗、亚美尼亚、格鲁吉亚。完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就往欧洲或者非洲那边去，是这样。坚持吧，骑不动也没招，就是这样。兄弟们，能不能给我点个赞、评个论，然后给我加关注，鼓励我一下，感谢了。还是那句话，男人要猛，我行。